Yo, what's up？ 这里是球鞋日志。现在天气也慢慢变热起来了，好多人也会问我说，夏天穿什么样的鞋会比较合适？那么我这里其实比较推荐编织鞋面的鞋啊，因为编织鞋面以其独有的透气性和舒适性，应该是夏天选择鞋款的一个必要的一个条件。那说起编织鞋面技术，我们就不得不说 Nike 的 Flyknit 技术啊。虽然阿迪达斯的鞋面编织技术出现的更早，但是 Nike 还是比较鸡贼的，它很快就注册了自己的 Flyknit 编织技术，也是很快应用到了自己的产品当中。我手上的这双 Nike Free Flyknit Mercurial 应该算是一双老鞋了，但是时至今日，这双鞋仍然在球鞋圈里边有至高无上的一个地位。大家可能更熟悉它另外一个名字，就是吕布。吕布是大名鼎鼎的 HTM 系列中的一员。HTM 是3个大佬名称的一个缩写，3位大佬组成的这样的一个设计团队，让人瑟瑟发抖。那吕布的经典就不言而喻了。那这双吕布其实算是袜套鞋的一个鼻祖了。鞋面主要采用了一个 Flyknit 的一个技术，轻薄透气，富有弹性，上脚也是非常的舒适。就像它的这个袜套鞋这个名字一样，就跟穿着一双袜子一样舒服。Nike 的 logo 从鞋头上部一直延伸到了鞋身的中后部，也是采用了一个非常大的一个 logo 的设计。鞋口的前后设计了2个拉环，方便于穿脱。后跟皮革的设计，一方面为整双鞋提供了支撑，另一方面也是为这样一个 Flyknit 编织的鞋面增加了很多的质感。吕布的鞋底和赤足系列一样，采用的是 Free 5.0 的一个切割大底，非常的轻，而且软硬比较适中。穿搭方面，吕布搭配七分裤或者短裤感觉都是可以完美驾驭的，而且这个黑银的一个配色也是比较百搭的，还是比较推荐大家夏天穿着。好的，本期的鞋中吕布就给大家介绍到这里。This is Kickstep， 我们下期再见 ，See you。